以前的话就是看病、上学都比较不方便吧，各个方面都差得很吧。在搬下来之后，就是在这交通，还有那个住宿呀，是在吃水的方面，各个方面，这上面好得多。靠一个小卖部，还有这个农家乐，自己做早餐，这个的收入就每年人均收入就达到1万以上。现在我们这民宿的住的人也特别多一点，所以我想这个扩大这个经营范围，这个多挣点钱吧。